很多人不知道真空分离炉是什么。看，环铜在真空炉内浴火重生，真空机组启动，瞬间抽空空气。高温之下，新元素率先沸腾气化，如银龙腾空，气态新遇冷凝盖，急速降温，化作液态新瀑倾泻而下，精准落入收心槽。这就是沸点征服者的力量。最后，炙热铜水奔涌出炉，纯度惊人。真空分离炉以科技之力，让金属涅槃分离，效率与精准完美碰撞，见证工业魔法，颠覆你的想象。